Yeah yeah， 看见信息不是不想回你，只是我们的对话少了一些甜蜜。看似很正常的语句，但透的距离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对你，也许是成长的关系。我没时每刻都告诉自己，我还是很爱你的，只是 lonely。不知道微信什么时候开始没有表情，你的上班时间多了，没有那么多的高兴。回想起来。